别想就对那个青春期的这个家长啊，就家里有孩子青春期，就是在初中到高中这个阶段，其实我觉得这个阶段父母应该最跟孩子聊最多的就是人这一辈子都有哪些种活法。这个活法呢很重要，就是说你比如说我跟孩子交流哈，我说我觉得你记忆力特别好，我觉得你可以就是做哪一类的工作，然后呢我说你操作性好，你可以做哪一类的，然后在他高考之前我可以给他提出大概五种就是可以发展的今后未来的方向。我们现在有很多家长不谈这个，打电话给我说我孩子考了600多分，李老师你说他报哪个学校好，我说他考600多分不知道报哪个学校呢。就是我们现在很多家长他就管一个分数分数，然后考高分，然后著名大学，从来没有让孩子去有一个自我的选择。所以我觉得青春期尊重特别重要，我们现在很多家长就是从小吧就把着，小的是宠后边是严，他就没有一点点那种就是商量的这个余地。